韩国男团 New Ace 7月27日晚在香港亚洲国际博览馆举行2019 New Ace Concert Signal in Hong Kong， 这也是成员黄明炫回归 New Ace 之后首次和 Adon、JR、白虎以及 Rain 一起在香港开演唱会，因此一众粉丝特别热情，用力挥动应援棒为完全体归来的 New Ace 应援。演唱会开场后， New Ace 成员身穿白色西装搭配黑色西裤帅气亮相舞台，首先唱出人气歌曲 Hello， 勾起不少粉丝的回忆。之后成员们连续表演了 Love Pain、 Overcome 以及最新的主打歌 Bad Bad 时，特别是在演唱 Bad Bad 时，白虎的高音和黄明炫的假音引起全场欢呼尖叫声不断。魔方传媒香港报道。